大哥毕竟是大哥，我还是尊敬他啦。话说得好听，但大哥弟弟派委托书大战正式开打，角力正式。长荣刚今年股东会纪念品闷烧罐，弟弟派长荣国际指控公司派不止征求委托书不法不公，甚至向长荣刚申请8000份股东会纪念品，却只收到960份，占整股股东人数仅6%，声称剩下的7040份之后补齐，让弟弟派气急败坏。对于弟弟派来说，他是势必要从市场上取得更多的委托书，才可能取得在董事会多数席次。弟弟就是跟市场诉求啊，你看这个公司派是一个不对称的一个战争，所以希望小股东们能够支持这个弟弟派。长荣刚发出声明驳斥是不实指控，误导投资大众，更呼吁主管机关出面维护市场秩序。闷烧罐成为角力关键，巧的是2014年中信金经营权之争时，纪念品同样也是闷烧罐，就连股东会纪念品也不放过，因为张股皇握有的21%股权，再加上殷勤的12.05%，与弟弟派33.59%相互抗衡。国泰人寿等法人每一股至关重要。长荣刚是那个长荣航空的大股东，所以也就是说，谁拿下长荣刚，就是拿下了长荣航空。所以双方势必一定要每一张每一股的股权都要拼斗到底。长荣经营权之争首战尚未落幕，接下来6月的长荣刚改选，关键一役将持续牵动长荣航空明年改选动向。三立新闻中志伟刘富慈台北报道。